No! 数分钟前，在前线的另一边 ，The British troops continued their attack on Neuve Chapelle. Their next objective: take back Port Arthur. 哦，又转到了我们弗莱迪身上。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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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哦，出现了，这是什么杀什么被杀步兵团？后面好多伤兵哦。Ready, blood, blood, woo, woo, 呜啦！哦，防御。一拳打爆，冲啊！是泥潭，刚刚里面看到过泥潭，冲啊！呜啦！啊！我冲！啊！啊！冲啊！加雷欧，加雷欧，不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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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一个马步。什么事都没发生。给你，给你，给你，不得，不得，给你，不得！加雷欧，给你，给你，要给他两个，在干嘛？哎，冲！接的不错，麻烦换位置。啊啦，看三小啦，不是三个吗？还是上面这种？错！哦吼吼，人！啊！错！哎！哎哈哈哈哈哈哈！耶，世界冠军！该来蹲马步了。啊啊啊啊啊！右边是一个好位置啊，还是左边好了。啊，炸的，错。酒瓶量，哎，不是酒瓶，是一把开山蓝坡刀。上楼，上楼。哦哦。Completion！冲！啊，干，炸到自己人啦，不玩啦。还、啊、好没事，跟新的一样。你什么 help？、啊、你有超级大剪刀吗？哇，你找对人啦、啊！身为一个老黑，身上一定会带一把超级大剪刀。冲冲冲冲冲！阿里比，阿里比，啊！哇，你的大剪刀可以帮我剪掉我身上这一根吗？啊！哦，干！我差点以为要捡别的地方，吓死我了。啊，捡的不错。我要找我的女婿。那我们两个一起去找女婿。Amidst the never-ending attacks and counterattacks, Freddy and Emil hunted the elusive Baron and his regiment in Ypres.两个大老粗，一个老黑，一个老白，一个拿超级香肠汤匙，是不是？配一只笨狗，一个身上还带着一把那个剪刀。
On April 22nd, 1915年4月22日，是氯气，生化武器，贱人得意志，你给我滚！这个伊博尔战役，不知道这是干嘛，反正就是6000加拿大人永远留在了异国他乡。第一次毒气攻击，哇！看看当年的这个防毒面具，相当无力啊。啊，唯一一种防御措施是用浸尿的手帕捂住口鼻，是不是？把手帕丢到你的这个尿里面，然后用它蒙在脸上，这样就不会被这个氯气燃烧了。齐柏林飞艇，好、啊、轰炸，哇！战争之犬，超级战争狗。哦，这是一个非常令人严肃的场景，可这声音真的怪怪的。哇，这看起来很臭哦。哦，小笨狗，靠你啦！哇，神犬耀西。Go go go! Go go go! 呜啦！到了新地区，有新日记，看一下日记好了。哇，我的日记！1914年8月12日，我今天开始在军营训练。我忍不住想，卡尔也许也在德国做着同样的事儿。宣战造成了大破坏，我希望玛丽和邻居们能及时完成收割。8月20日，我又花了一天时间散步。我们今天第一次听到炮火，我不想去杀人，我必须停止想这些事，然后睡个好觉。15年3月10日，多么不寻常的一天！我今天两次被救，第一次是美国军人，之后是被一只狗，但我终于自由了。我在轰炸之前看到了卡尔，我希望他能活下去，我要去找他。哦，只有他可以看，历史史实。Get out of here！化身起魔术。这边有很多这个毒气啊！哦，汪汪汪！喂喂喂！这边这边，好，这边该怎么办呢？笨狗下挖挖挖挖挖挖！哎哎，挖通了！啊！哦，汪汪汪！往上，啊、我看到左边一颗大球。哦，不是大球，是一个奇怪的硬币啊！往上。哎，我去！小笨狗。笨狗去啦！哇，神犬耀西，不愧是我们的神犬耀西，跟鬼一样哦！超级毒气制造器，该怎么办才能够把这个毒气给破坏掉呢？哦，是一个浸尿的口罩。好，哦，笨狗一个拉，哦，很臭很臭，非常臭。嗯，哦，这是调上面。好，关掉这个，关掉这个就不臭了。哎，笨狗，把它关掉。啊，要爆啦！哎，好像其实也没有要爆。喂，
欸，我才发现这个好像可以推上去，推推看。打拉开。啊？啊，原来如此。我推推。班狗往上拉。往下拉。哇，不愧是神犬耀西。欸，他已经好了，那就不用。我还以为每次都要用一次。啊，干，要爆啦！哇！啊，爆的不错，哎，还给了我梯子，爬爬爬。我最喜欢看看这边有没有宝。好，有，也挖到一张纸。冲啊！大老粗，大老粗没反应，大老粗在等我先走。哇！飞艇轰炸！哦，要爆啦！冲！我What? 啊，什么？上去。这边我要先想要把上面东西拿下来。Emil, hurry up!哎，捡到了一个东西。哎，笨狗进去。哇，这狗会飞啊！不愧是我们的神犬耀西。笨狗，捡那一根给我。Help!神犬耀西，鬼鬼神，哇，这根给我，干得不错，老大出我来啦，冲！冲！快进去！啊！哦，看来只能把这一根插进去了。哦！哦！出现老大出重天而降，骨头当握柄。啊，那一根好猛啊！到了一个时钟。撤退！啊！啊！救人！
但太臭啦，比我放的屁还臭啊。嘿，是女人。Her name was Anna, a Belgian student in Paris. She was hard on the trail of her missing father. For once, fate smiled on them. They were all going in the same direction. But while approaching Vimy, a German squadron spotted them. Ah, 变成布布，哇！变节奏天国啦！我超猛，啊，大老粗，布雷迪，布雷迪飞啦，麦迪，一条命，阿雷，啊，阿雷，去找补包。不报，大迷宫斩豪。哦，笨狗！啊，干，被看到啦，被朝着屁股打啦、哦。原来是后面。哦，怎么过不去？干到，操！哦，我想想。Go, go, go, go. Ah! Ah, 被看到了。没事。哦，要从左边拿炸弹啊！快滚，快滚！看，我要拿补包，你在看三小啊？干，笨狗去拿！耶，还好我有神犬耀西。王红，这过过过过过。啊！操！好，他们的那个前线的战壕突然爆炸了，毫无反应。谁都不能阻止我的嘟嘟好香肠汤匙！哇，虚空顺动，你的就给他！
干笨狗，你的头露出来了，还叫干，不要叫，干巴你，干巴你，哎，笨狗，捡那一根给我，捡的不错 ，LV。I took you that up! Gun, 别叫别叫 Bitch, my gun! 哇，笨狗跑过去，猛欸。干，这笨狗窝里反。看来是要叫他拿个什么东西给我。哦，看到了，看到了，哎，拿那根给我。好，干的啊！杀！别叫了。步兵水壶，这是什么？潜望镜，怪东西。潜龙谍影，别叫别叫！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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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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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 ，What？ 哎，笨狗，咬他，咬他！啊！操！尝尝我的刀剑，侏罗！哇，歹劳啊，你怎么啦？你还好吗？捡了一个炸弹。哦。
暴王。哎，笨狗进去进去，看看有没有人可以咬。哦，打不下来啊。哦，好，原来不是靠这个，是靠我的手手。笨狗别叫。啊，捡过来捡过来。好死。What? Hey, what? 好，这样就两个炸弹了。马步的一击啊，干得不错。给我。阿里不利。我准备去蹲马步了。一个马步，砰！好，李家爆炸了，毫无反应，还放了很多烟。哦，我们的战区突然爆炸，然后发出了很多黑烟。睡个觉好了。好，来到另外一区。好。哦。噔噔噔噔噔噔！好，我突然看到我们这个绑着链子的铁轨上面，哎，自己在远处动来动去。睡个觉。哎呦！好，那个箱子，那个车后面好像有个人影。睡个觉好了。哇哇哇！战壕哦，就是这个士兵可以窝在里面鬼混了，然后在敌人过来的时候呢，也可以当做一个不错的掩蔽物。大迷宫哦，就是你小时候买一本大概20块可以走一个晚上的那种迷宫书哦。摩洛哥部门的纪念碑啊，纪念。箭炮，砰！中午翻工。没办法打他、欸，反正可以一刀把他劈死。笨狗，帮我拿那个钥匙，干笨狗了。